再来第3关，我们请3位来宾各叫一声哈。好，我们请听1号叫一声。好，很有感情，我们听一下2号哈。好，我们听一下3号。好，那你还想听谁再叫一次3号。3号，那我们请3号再叫一次。你猜几号2号。真的吗？真的2号不换，真的不换。那我们就要跟2号来个互相拥抱咯。1、2、3就往前抱，1、2、3。I love you